贵州省锦屏县境内，处于古代黎平进入锦屏的咽喉要道上。龙里古城近似长方形，周长约1500米，南北宽217米，东西长222米，占地面积近50000平方米。在龙里古城，人们可以找到很多风水影响的实物例证。龙里古城历史悠久，早在远古时代就有人类生息，历代王朝都在这里设置地方行政机构。唐代开始受龙标县管辖，元至治二年，即公元1322年，开始设置龙里蛮夷斩官司。到了明朝，夺天下要害之地，连郡者设尉，大律5600人为尉，1120人为千户所，百有2人为百户所。洪武四年，即公元1371年，这里设立龙里蛮夷斩官司，属靖州卫管辖。明洪武18年，即公元1385年，古州无冕起义，朱元璋第6个儿子楚王朱桢调集江南9省官兵前来镇压，讨平后在龙里实行军屯，建立龙里守御千户所，作为戍守边关的重镇，同时开始兴建龙里古城。龙里古城是当地土著居民和外来屯军人员及其后裔共同建起的戍边重镇，颇具规模。据清代《龙标志略》记载，当时龙里城内3700，城外7300，72姓氏，72严谨。现在保存的龙里古城，从设计到施工都严格遵循当时的作战需求，是一座一兵一农能战能防的军事城堡，具有典型的政治、军事、历史背景和很高的建筑价值。然而龙里古城又不可避免地受到了当时风水文化的影响，这突出体现在吴宫街和北门的暗门上。龙里老街设计十分讲究，一个很奇特的地方就是城里大小街道交叉时不是常见的十字形，而是丁字形。据当地人解释，受到风水理论的影响，先民避讳十与师两字同音，所以在建成时大小街道都不以十字开通，而是开丁字街，寓意为丁发财旺，城池永固。古城全城街巷有所谓的3街6巷9院子之说，街道以城中央千户所旧址为中心，向东西南各有一条大街直通城门，3条大街又分出6条巷道，接连巷，巷巷相通，往复回环，成为一体。三街就是指来龙街、仁寿街和吴宫街，又以吴宫街最为著名。吴宫街坐落在古城最中心的观音堂丁字街头，全长92米，宽7米。
这其中用卵石镶嵌的巨大蜈蚣造型就长87米，宽1米，蜈蚣脚有56只，每只脚长2.5米，头朝观音堂，尾向南乡口。这条庞大的蜈蚣几乎霸占了整条老街。当时为什么会在这条老街上铺设这么大的蜈蚣呢？东方木，南方火，西方金，北方水，中央土。按照风水学的观点，南方为午门，属火，南方火旺，必须以水克制。在龙里这样一个人口密集的小城里，火患历来是当地人最大的灾难。龙里建立几百年来，遭受过无数次大火的涂炭。面对无奈的现实，龙里人一方面把防范火灾的希望寄托在不可预知的命运之上，另一方面则是重视阴阳五行的相生相克。南门火旺，就在南街相关位置上配置属水的东西，用以克火。蜈蚣属水，而且还被称为百足虫，人们称兄弟也为手足，弟兄多，手足就多，力量就大。在南门大街上铺一条蜈蚣，用多来灭火，用神来镇火，用水来克火，这是风水学说在城市布局中的实际应用，符合古人建城的思想。风水学说还体现在龙里的四道城门上，东门叫清阳，南门叫正阳，西门叫迎恩，北门叫安定。从古城东西南北四门的朝向看，都是勒马回头，趋向东南，取紫气东来，锐气南临的意思。在四个城门中，北门闭而不开，只在东北角设一隐蔽便门进入，另外还有暗道通往城外，这与风水学说的观点基本吻合。风水学说认为，北方属水，城门洞开容易让城内有价值的东西和财运流走。另外风水学说还认为，北方属于鬼门，煞气重，北门不开就是为了抵制煞气。明朝是风水文化特别流行的时期，龙里古城的建立无疑在很大程度上受到风水观点的影响。